我的外有僵尸，你有神奇表现，这哥哥，欢迎来到视频道，我是艾龙。那么今天呢，我们来玩这个新模式，世界上二的这个新模式啊。那这个新模式呢，类似可以说是世界上一的夜袭生存战的翻版啊。那你也可以把它理解成类似像饥饿游戏的那种游戏。那我现在刚开场啊，在等待入场时间，我在跟找人组队啊，因为这个模式非常吃组队跟队友啊，你要如果你是新手的话，你要单人存活下来，这个玩法是非常困难啊。那所以呢，所以我一定要先找一些人跟我一起，跟我一起度过前期的过程。那这个模式其实讲白了啊，好，我们现在倒数零秒开始啊。那个这个模式说白了就是人杀人啊，然后到最后只能有一个人存活下来啊，只有一个人可以存活下来。那它的难度其实算挺高的啊，因为它里面的那个竞争其实非常激烈。那我们开场啊，我习惯都走这里，好，习惯来这个大楼这边啊。那通常这大楼附近的箱子都会有那个晋升武器。那最好一开始都先拿一把晋升武器啊，比较好啊，因为晋升武器可以用来砍僵尸啊，就是砍僵尸比较好用啊，因为你开枪的话有可能会招来很多僵尸，就是都是让其他人类知道听到你的声音啊。容易引人注目，用近战武器的话比较不会有这个问题。好，我们发现一把散弹枪啊。那在这个模式里面，我个人啊，我接下来讲的任何的玩法跟那些都是纯粹就是我个人试玩几场的经验啊。那当然不一定。并不是说非常专业啊，这只是我个人的打法之一啊。那其他如果有更厉害的高手或是别的打法啊，那请其他人再去参考看看啊。那当然啊，我并不是最厉害的啊，一定还是有比我更强的玩家啊。那我对这个只是单纯做个分享啊。那我这个打法主要就是前期一样嘛，前期大家应该都是一些求生存啊，然后那路程这样子。一路上杀人，那我主要是不太会特别去杀人啊，那就是看情况啊，视情况而定。那这几天的收集物资呢，主要是以枪支跟弹药为主啊。枪支的话，我的建议是说，一开始如果你要进大楼收物资的话呢，最好找一个大楼，然后占领那栋大楼，让那栋大楼变成你的据点，那变成你跟你队友的据点，然后。最好开场呢，能找到几种枪，知道？第一种就是我现在拿这个机关枪啊，就能找到这个机关枪很幸运啊，不然就是狙击枪啊。那如果可以的话，最好找把冲锋枪啊。冲锋枪的话呢，有个好处，因为你到后期，它这个有技能升级，那个变异的、啊，它有个变异功能。那变异功能呢，就是你会有一些特殊的能力啊。那个变异是随机变异的，随机能力的。那当然呢，那个重生点有一个机器，你可以去删除或是获得一些其他的变异。好，那个的话就是需要用到，就消耗你的资金的。那平常这个变异，它里面有一种变异叫做，有一种变异叫快速小型化快速移动啊。那个能力就是你持有冲锋枪的时候，你的移动速度会提升。啊，然后你的外观会缩小，会小型化，这个优势很强大，因为这不管是在逃跑的时候，还是在对战的时候，这可以让敌人更难以击中，因为你的体型变小了，人家自然那个瞄准上的困难度就会增加，那你移动速度增加的话，你在逃跑的时候非常有利，啊，这对你来讲非常的有利啊。好，那我们现在这个寻找物资跟金钱跟资金啊。那机枪的好处就是在跟人家近身搏斗的时候，要注意啊，如果人家拿着刀子朝你冲过来，他可能有拳击手这个功能啊，
全体手这个能力呢，非常非常强力啊，非常非常厉害啊，非常 OP。那它的功能就是，你用近战武器的话，伤害是非常的可观，非常的痛啊。那所以说，如果你看到人家拿着近战武器就朝你冲过来的话，你要小心，他有可能有全体手，他有十之八九，90%几率有拳击手啊，防弹衣其实挺重要的啊。那个拳击手很致命哦，所以这样的话，你一定要跟他保持距离，不要跟他近身啊，不要跟他近身。那机枪的话，主要是跟人家在近距离搏斗的时候，很好用的武器啊，它可以快速的那个消耗对方的血量啊。那最好是你要从弱点后勤是最快的。好，我现在再整理一下背包啊，因为我的个人习惯，急救包我会放在第三排啊，因为它这个背包的那个数量有限，那下面那个额外的空间要解锁，那我怎么解锁我还玩是我不并不是很清楚啊。那个人的习惯，个人背包分配的习惯是，第一排放武器，第二排放弹药，第三排放那个急救包啊，大概是这样吧。那它的升级药水以金钱是不占背包容量的，所以这点是跟大家说明一下。好，我们现在继续上楼哦，一楼一楼的去搜。好，这个我们闪灯是代表说，那个目前还是同一队哦，有合作同盟关系的那个象征啊的意思。那当然了，随时可能叛变啊，随时可能队友会叛变，所以这个模式，怎么讲，很残酷啊，残酷很现实啊，不要相信任何人啊，当然除非是说好的，或是你本身就是认识的朋友啊。那我先说啊，这里面的人我完全都不认识啊，完全就是缘分啊，随机遇到的，哎，随机遇到的人啊。好，现在是顶楼啊，这顶楼要小心啊，顶楼你可能会被对方狙击手狙击，所以你要在上面持续的移动，要不然你停下来的话，你如果对方有狙击手在瞄这里的话，你就死定了啊。对面的大楼是看得到的，除了晚上能见度比较低以外，白天是很清楚的可以看到对方啊，所以这个是要注意的。好，现在巡视有没有一些额外的资源啊，他这个其实就是比资源啊，比双方的资源谁比较，比每个人的资源谁比较多。那现在房间里面还剩十名玩家啊，十名玩家，那我们要跟这十名玩家争取最后的生存者的位置。那我们现在那个队友主要是跟着我走啊，但我还是要防范他啊，因为有的队友会是突然叛变的，所以这个要非常小心。你要随时注意跟着你的人，看到有没有什么诡异不寻常的动作啊？那同时你还要防范其他人啊，这就是非常现实的事情。好，下面有个玩家，下面有个人啊，那我这是在考虑要不要杀他啊，因为他看起来并不是跟我们同队的啊，并不是跟我们同盟的伙伴啊。我现在在跟我的队友沟通啊，如果说对方有强力火力，那他需要支援我啊。我们现在打算杀了他啊 ！Surprise, motherfucker！ 啊，杀了他啊！看来很轻松，但对方并没有太强大的火力啊。那杀人呢，在里面杀人的话呢，最好杀那种落单的。如果你杀到对方一坨人的一群人的那种状况下，你是有可能会被围杀的啊。所以这个也要小心。哎呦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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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it！ 那个地图中那种中型 boss。中型 boss， 最好不要招惹这种，因为太麻烦，要打很久的打死，而且那个消耗弹药，浪费弹药啊，有点浪费弹药，没有这个必要啊，没有这个必要，好，所以我们选择绕开啊。那杀人有好处啊，就是你可以拿他的资源，那太早杀其实没什么用啊，太早杀你只是减少竞争对手，你不能获取人家的资源啊，这种抢资源的事，呵呵。哦，我们这边还有个箱子，开啊，变化杀。我们现在有一些技能啊，那些技能要使用啊。好，那边就是重生点。有些玩家的玩法是待在重生点，然后待在重生点附近，
然后看到有人去重生点用那些机器的时候呢，就去偷杀，去暗杀。那我个人一般来讲是不太会去重生点那边使用那些机器，当然看情况吧。如果我抽了，如果我随机变现的技能都是非常渣的那种技能啊，没有用的技能，那我就会去重生点换机啦。那当然要看情况，看时机点啊，不能随便跑去被杀走的。哎，没事，刚刚看错了。好，这里这个地图中央地带会有那个，如果你看到你地板上有个红色的瞄准区域啊，那赶快跑。那个是中央有一个，也是中型 BOSS， 他身上有类似那种流炮发射器啊，那他会发射那个炸，那个其实伤害还蛮痛的。对，要注意啊，尽量我就尽量避开啦。我的个人打法比较低调一点，就是走那种B路线。好，又一个玩家了。通常你遇到这种落单的就不啰嗦啊，找机会就直接干啊，先干他。好，他现在被炸了。好，我们现在直接杀啊，拿一些物资啊，拿完物资就赶快撤。哎，好。有僵尸，哎，僵尸太多了，真的太多了，我先帮他清一下。这有时候还是要用下枪的，现在晚上比较还好啊，晚上没什么关系，晚上会出来的人不多啊，会出来的人类并不多，晚上反而还好，白天比较多人会出来，但是我个人建议是晚上可以出来。这基本上你资源足够的情况下，而且杀僵尸还是可以获得一些不错的资源，但要看情况啊。那弹药跟升级药水都是可以的，从僵尸获得，它可以加快你升级速度。那我现在是还没有找到狙击枪啊。对个人建议，开场最好，那就是你的目标最好是找到一把狙击枪以及那个机枪啊，最好是找到机枪跟狙击枪，这会比较有帮助。机枪我刚用机枪的优势我已经说过了，那狙击枪的话就是你可以躲在暗处或是什么大楼的某个房间里面，或是其他地方去狙杀人，狙杀别的玩家啊。那当然你的枪法要够好，你枪法要不错。那它有些技能，里面有些技能是对狙击枪有利的。比如说100%命中，或是打，或是燃烧技能，啊，或是燃烧技能。哎呦，这个女僵尸是那个玩家变的啊。不过这个模式里面你还是有可能。好，我们先集火这个玩家。他刚来抓我的目的很明显啊，很明显就是要来杀我们的。还好刚才那个抓完之后马上变白点，所以可以跟他耗。You motherfucker！Bitch， 哎，干，我没子弹了，换把枪，换散弹枪，散弹枪近身也是很有用的，散弹枪也不错。散弹枪如果你没有机枪的话呢，就建议呢去搜散弹枪，散弹枪很好找。那家伙是不是跑了？没有杀掉。哎，我有小桃哥铁锹，先换冲锋枪啊！你看我现在有小型化的这个能力啊，我拿冲锋枪的移动速度就加快了。其实平常有无聊的时候，你就地图到处绕，然后杀杀僵尸，拿资源，当然你要小心啊，小心一些其他玩家的狙杀啊，或是其他玩家的那个，遇到其他玩家可能会交火啊，所以平常最好还是结伴而行啊，尽量不要单独行动，除非你自己是牛逼神人，对吧？除非自己是非常非常屌的那种玩家啊，那我无话可说。好，这里有个箱子，好，我们来开一下。哦，没有，没事啊，那是步枪啊。
我们把我们用铁锹啊，把那个小刀，哎 shit， 我燃烧了，中燃烧弹，那个楼上有狙击手啊，大楼有狙击手，要小心一下。所以你看，我也那个站着清一下背包，如果你不在安全的地方，随时有可能有危险啊。还好我刚刚那个大楼啊，他应该是从楼上狙下来的，所以他看不到我的头啊。如果他打我头的话，应该是一击毙命的。所以说刚才是非常幸运的躲过致命一击啊，所以他应该是打中我的脚或是腹部，所以我没有一枪没死啊，还好。那我们先选择在这边，先在那边待着啊，等一下再出去，因为马上就要晚上了啊。我刚才有被感染，所以我晚上会变僵尸。僵尸其实如果你在面对火力强大的人类情况下，你死亡几率非常的高。那所以平常还是比较冒险啊，因为我个人是走比较保守的打法类型啊。那因为这段时间主要就是待在这边等待啊，那所以我这边给大家快转一下啊，那稍后回来啊。好，欢迎回来啊，各位观众啊。那这边观众可能注意到这边的现在这个状况可能好像跟刚才的变化很大。那因为刚才的录制软体出了一些小问题，所以刚才中间有些过程并没有记录到。那所以说这边先跟各位说个抱歉啊，这边已经第六天了，第六天早上。那我这边是刚才稍微跟一个玩家，最后另外一名最后生存玩家搏斗了一下，然后又分开了。那原本跟我一在一起的那个队友，他在其中我们在前几个晚上，我们两个都变僵尸的情况下，我们躲在一个据点里面，然后结果被一个玩家偷袭啊，那他就一进来就直接先把我朋友杀掉了。那我当下是直接抓了那个偷袭我们的人，然后让他也变僵尸，然后立马逃跑。好，那我并没有被他追到，所以说呢就逃出来了。那另外一名玩家以后来跟那名玩家搏斗，然后已经被消耗掉了，所以现在剩下的最后生存玩家就只剩我以及那个最后刚才偷袭我们的那位玩家啊，僵尸。现在第六天了，已经第六天了，这僵尸有点杀，那个用刀有点难杀掉。好，人类探查啊，顺便跟大家说一下，这个人类探查这个技能非常的好用啊，所以就它可以让你提前知道敌人在哪里，所以呢，你到后期基本上这个技能是必备的。所以如果可以的话，如果你一直刷不到，尽量搞到这个人类探查的技能啊，那个对，有的狙击枪穿墙啊，或什么都可以用。好，那我们现在非常紧张啊，因为我是第一次玩到第六天这么久，那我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我不知道接下来会有什么变化。如果我们一直不复杀，或是一直在玩躲猫猫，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这边竟然这一栋大楼，我竟然边缘旁边竟然还有箱子，有 AWP 啊，那狙击枪，那我。这一场很奇怪，我这场是今天这场很晚才发现狙击枪，以往我都可以在开场马上就找到狙击枪，反而这一场很狙击枪比较难找啊，因为它那个武器箱不一定的，我都在拿狙击枪在等啊，看有没有看那个玩家会不会去购买区域，去那个机器那边去用技能。因为我刚最后看到他的位置应该是在那个，我现在看那栋大楼，刚还有看到一个在动的那个物体，那个是那个中型 boss 啊，那个地球圈的那个中 boss。 第六天了，僵尸越来越多了。那我现在选择在这边待着，因为现在是
非常小心啊，因为我不知道对方有什么装备啊，对方的那个能力并不了解，所以说呢，我现在要去看啊。那可是我刚才有稍微搏斗了一下，那我在逃跑的过程中并没有看到他追上来，他应该是，所以可以确定说他应该是没有那个人类探查的这个技能啊，他目前应该是没有这个技能的，所以说这对我来讲是一个优势啊，是一个蛮好的游戏，因为这样的话我可以提前看到他，那我这样子可以说我要怎么讲，我要躲他也很好躲，我要偷袭他也可以躲，也可以偷袭啊，就是这样。那现在这样的话，我现在是先躲在这儿啊，因为晚上现在僵尸比较强，所以你晚上出去的话，你势必要开枪的。那你开枪的话，就可能被听到。那我还不如卡在一个点啊，就叫守株待兔啊，就等他来啊，等他来。那当然不一定。二段跳跃，刚不小心捡了把铁锹，丢一把。但刚才那个同伴先挂掉，所以我现在不太确定我能不能肯生存到后面啊。那当然就试试看吧。那我现在换那个有消音管的这把冲锋枪是为了怕枪声太大会被听到，好，所以说我先换这种消音的，这样的话就算开枪也比较不容易被发现，因为现在外面僵尸很多啊，现在僵尸很多很强的，所以现在不能随便乱出去啊。现在就在那边等待啊。那其实这个模式呢，我个人是蛮喜欢它的那个地图啊，场景，它的场景设计，我个人觉得还不错。就是那种末日式的那种风，末日式的风格还蛮喜欢的，末日式的风格，那种半废墟的那种生存场景，然后在里面啊有僵尸元素啊，有生存元素啊，所以像《世界伤害一》的夜袭生存战其实我还蛮喜欢的啊，不过有时候有些难度还蛮高，需要团队配合，如果没有团队的话你很难玩得下去啊，就跟这个模式一样，因为这个模式阴险的人太多了，哈哈。而且我现在的录制时间是半夜啊。半夜我看一下，两点多，半夜两点多，那个时候啊，因为现在寒假嘛，对不对？寒假特产啊，所以我选择半夜的时间啊，这个时候那个特产少一点啊，比较少啊，比较不容易出没，所以我们选择这个时间来给大家拍摄啊，所以这个时候线上的人数相对少一些，所以比较不容易进到那种。多人房间的话生存难度就更加提升了，生存难度就更加提升，因为人多嘛，人多的话你组队要是不好的话，你很有极有极高的几率很早就阵亡了啊。像我这也是幸运的啊，刚才那个人杀掉我队友的那一位，如果他一进来先杀我的话，那就变我死了啊。然后我们现在出去逛啊，因为一直待在这边也不是办法。总要这个模式啊，还有一点要记得，要一直保持移动状态，就是你不能在一个地方待太久啊。如果你知道有人要来杀你的话，最好一直都移动啊，最好像我这种有高机动性的这种小型化技能，随时可以逃跑啊。还有最好身上还是要携带一些重火力，以防随时遇到人需要跟他近距离突然火拼的那种状态啊。你需要马上进行火拼的那种情形，所以呢，你最好身上的装备都要齐全。好，我先躲在这边，啊，观察一下情况。我这时候原本想要打字的，因为我看最后那名玩家，后来想想还是算了啊。现在有没有看到？大家有没有看到？那个有一些那个家的那种能量符号一直在那个窗口，代表那名玩家应该是那个窗口里面的，
它应该是在升级，因为那个是升级才有的那个符号啊。不过因为这个该死的树一坨一坨遮着，刚好就遮住了，所以我看不到它。那边看到它的话，如果我随意开枪的话，是会暴露位置的，所以我选择不开枪。那我选择直接过去，直接过去找他。当然了，那我就做用这些房子做掩护，啊，那个走低一点，啊，其实很多人会觉得说，要绕过去的话，最好的方法应该是走边边过去偷袭，啊，其实不一定啊，因为你走很多人都会走边边，你想得到人家也想得到，那大家都走边边的话，反而很容易遇到其他玩家或是被杀啊，因为大家都会注意周边啊，反而中间注意的人反而少啊，过去的人也反而少，所以说你在从中间去的话会比较怎么讲，反而是一种心理战，这玩这个模式也很是心理战啊，那你这样去反而比较安全，那因为现在我刚刚白天有被感染，所以我这个时候是活尸，所以我选择不先去跟他硬拼，好，因为对方通常玩到后面的话，玩家都创通常的火力都不差了，所以这个时候我血量还比，我现在的血量还比人类的实习的时候，人类状态的血量还少，我现在去拼的话，我就必死无疑啊，除非他现在正在挂机啊，不可能，我不想冒这个险，所以我选择在桥上待一下。这个桥上，我一开始新手进来玩的时候啊，跟第一场玩的时候啊，我很喜欢来桥上。我觉得那时候我觉得桥上那物资很爽，都我一个，因为那时候没什么人上来。然后直到后来有一次啊，在桥上被晚上在桥上被狙杀，被一个他有应该是有那种高级跳跃技能的玩家跳到旁边一个看起来很难上去的楼啊，然后被狙杀掉了。所以我现在觉得桥上也不是什么安全的地方，初期可以啊，如果你初期要到桥上去是可以的，但在桥上的武器并不是说太好，但你开那种补给箱子的那个获得东西的几率还是要看的，每次开的东西不同，但大同小异，不会差，它等级并不会差。因为对方只有一名玩家，加上现在是晚上，所以呢，我上手都还好。唉，应该比较不会遇到什么，遇到什么人，应该不会遇到他。我会说，而且你变僵尸的时候，僵尸不会，那个地图里面的僵尸并不会恐怖，所以你反而可以悠哉在外面晃啊，而且对方别的玩家还可能会。以为你是地球里面的僵尸，可是这样的话他就很难对你开火啊，所以这个也是要注意的，就看每个人怎么玩啊，每个人的玩法不一样。那我的玩法就是仅供参考了，那就是看你们的参考，由你们决定，对不对？僵尸抓死僵尸好像是没有可以。拿到物资的这个设定应该是不能的，要不然每个人都先晚上都去给僵尸抓，然后就可以大方的去杀僵尸拿物资就好了。我记得这边还有个箱子没开啊。对了，还有一点就是说，就可以跟大家说的，如果有时候开场你不一定要所有的箱子全开啊，就你可以留一些你自己知道的箱子，像这种箱子就看运气。像我一开始开场留的这个箱子没开，就是想说。我到赛末的时候还会有资源可以用，因为你到后期的时候资源其实都开的差不多了，那你其实后期一些资源，例如说血包补血包，如果你常常跟人家搏斗的话，你的血量已经消耗得很快，如果你又没有点那个自动恢复的话，那你很吃亏的，那所以说你需要留一些箱子供你后期在玩的时候使用。那弹药跟升级药水那些不用担心，弹药跟升级药水都可以通过击杀僵尸来取得，所以呢，这是一个好处。那我像我刚刚是捡到一把 AK 啊，AK 还不错，还是可以用的。
AK 在那个箱子里面也是比较少见的一个枪支。等稍微整理一下这个包包背包。那其实冲锋枪个人首推 P90，是我，那可是我这一次都没有看到 P90，所以我就拿 MP5。那如果你需要隐蔽行动的话，那最好就是拿那个消音冲锋枪啊，这是我个人推荐的配备啊。我们现在到处逛，看有没有那种还没开过的，别人还没开过的箱子啊。哎，我看到有人了啊，他好像发现我了啊，这边好多僵尸啊，那、啊、好多僵尸，这边我不能过去，冲过去。都不是过去，这都是僵尸，都是僵尸。所以这个你在个人搏斗的时候，僵尸也是很麻烦的一个阻碍，尤其到后期僵尸能力是普遍蛮强，就是你不能快速击杀，这短时间内打不死。所以说大批僵尸的话是很麻烦，对吧？开枪还破位置，所以我宁可绕那个带着僵尸跑。对吧？看到人在杀的主攻人啊！你看我绕一绕就把僵尸绕走了。我换个消音冲锋枪，消音冲锋枪开枪比较没有关系，个人是这样觉得。你看这僵尸很硬啊，这僵尸蛮难打的。嗯，你僵尸跑走了啊，弹要紧一点。好，实验即将结束，开始释放红旗。那所以现在生存到这一天的话，之后都会有毒气啊，所以我们要加快，他就是强迫游戏室内的玩家尽快的厮杀，取得最后的胜利者啊。那所以我的动作要加快啊。哎呦，又是那个。过去，哎，我看到那个人，我现在去追他，不要追他，我现在追那个人，因为现在第八天了，我不敢把他杀掉，太可怕了。啊，他现在看起来是，他现在应该还是没有人类探查技能，不然他一定会知道我在哪里。好，我们现在准备进去跟他硬杠啊，因为现在有毒，我先进去跟他硬杠。他现在买东西啊，所以没有毫无防备啊，暂时没有反击能力，所以我就那个先抢先赢啊，那个那把枪法看起来挺不准的，这个打那么多枪还耗得我一点血。哎 ，bitch， 你妈的 fuck， 这边枪是怎么这么多啊？啊，其实决战比较好在楼上啊，因为你在一楼的话太多僵尸了。僵尸太多，虽然僵尸爬到地图里去，可是楼上僵尸相对少嘛，对不对？啊，我们现在换冲锋枪去打。你看冲锋枪在这个时候跑步的时候是很有优势，啊，补个血，啊，这个血量优势非常的重要，尤其是在跟人家对补的时候。我现在 AK 是没有子弹的，因为我们现在弹药缺乏，资源用尽的情况下很难跟他抗，所以我们要去收集资源带回来跟他对补。哎，他怎么死了？他怎么死了？哈哈哈！啊，他应该是被毒气用死啊！刚才有提示毒气啊，也到现在那么多天了啊，有毒气的作用，他可能是刚刚没有打成，然后先被毒死，不然就要么就是被毒死，要么就是被僵尸抓死啊！所以我们很荣幸的获得了这一次的胜利。好，那么这个视频差不多就到这里了，那感谢大家支持收看，那我们下次再见啊，拜拜。